好，去年我们在关心经济的时候，2025年美国经济的话，我们可以看到是呈现一个非常严重的一个 K 型化，就是富人狂欢，但是穷人逃命哦。中产阶级现在过得非常的辛苦，美国官方也这样说，经济的表现是非常的稳定的，那就业也是稳定的，但是我们看到整体的社会却不是这样子如此的反应。尤其 CNN 在这边特别酸了，他说现在只要搭一趟飞机就可以感受美国的 K 型经济，头等舱香槟不断，股票分红暴涨，但是经济舱为了行李费跟餐费斤斤计较，生活都快要撑不下去了。中国网友说啊，美国这样子的一个现象根本就已经在斩杀线，掉下去就会爬不起来。在今年2026会不会更严重？聂老师怎么看 ？OK， 我觉得我们要分析一下，这是讲到经济学一些含义哈。那个大家看到美国的经济数字其实蛮亮眼的，不差吧？那当然，它第一个很重要是它的产业中有一个叫 AI 啦，科技在急速的爆发。但是我先讲一下，那 GDP 好也不能只靠 AI， 是你必须分类。包括有一个，我们讲 GDP， 我先直接讲，不管你是支出法啊，这个 expenditure approach， 或者是 income approach， 叫做这个收入法，你会发现它有4个大主轴。第一个就是民间的消费，再来往上企业，再是政府的支出，最后一个是跟国际间的进出口。因为关税的确有让它的进口会减缓变少，它出口反而会大家要买单嘛，所以这个是在里面加了不少分，使得 GDP 增高。那第二个就是产业中 AI 的产业真的提高非常多，还有制造业的确在川普的 MAGA 的大力作为之下，我不管它未来会不会成功，其实它困难机会不大，很难呐。好，因为它基础设施、人才、技术都有一些问题，但是它不断的，因为它的霸权的地位还在，拉进去之后的确增加，可以有一个重点叫做 C 的部分 consumption， 这是民间的 private sector， 就是民间的消费，你会发现呢，出现一个大问题。看到整个国家很亮眼往上冲，可是人民并不有钱哦。那这 GDP 在人民的消费反而弱减哦。如果你有美国朋友，就会知道。你知道我上个礼拜才一个美国小孩，他说日本人做，我跟他交朋友，我带他去洗温泉，聊天呐、当永远一直跟他聊美国现在状况。因为我去年有去，今年没有去。他每个人都很讨厌川普，他说因为川普让他们很没钱。我当时就讲到零元购的问题，他这都真的，因为太多人越来越多没钱，反正你只要大胆你就进去，因为他不会抓你。那当然，现在你要买任何东西，只要不知道多少钱以下，他们都是用玻璃挡住锁着，然后那个店员都是拿着不让你拿去，因为每一样都要防，因为他只要开场你就可以拿，拿了不给钱就走，不犯法。所以他说现在已经到达这样一个地步，也就是我们过去叫 M 型有没有？大家都生活还可以，反正是穷人富人，他现在要 K 型一个，什么是 K 呢？大家 M 是这样有没有 ？K 型是这样，往上的还继续往上，往下的继续往下。K 型最明显的往上的人是谁？就川普那集团的人，他现在炒比特币，光这些集团，他马上可以帮他财富剧增很多。这些人财富剧增到，你知道，就像你不管说28法则也好，现在变成以前可能我们要均富有没有？它就越拉越巨，所以呢，你就越拉越差，所以就会产生了 K 型往上者一直往上，往下的一直往下。所以我觉得这问题在川普执政之下。表象的美国好像经济是有成长，但是我觉得他们内地里的经济是出问题的。这个两极化可能会造成美国未来经济，其实在未来崩盘会更恶化。更严峻，是两极化越来越严重了。那这边现在也说了一个真正的数据，是来自于彭博做的财富揭露，说全球500强的这些富豪当中，是大富豪哦，他们的这些财产的增加率已经高达了43%，其中只集中在当中的8个人。那穷人，包括年轻人等等，则是不敢生小孩等等。舰长怎么看？首先，大家可能认为这个 K 型化就是一个社会里面，它整个的经济发展出现了一个往上。一个往下，而且一直往这样走下去，那最直接就是贫富差距越来越大，让人感觉到好像这是资本主义这一个失败。其实这不是资本主义的失败，因为资本主义从来没有保证过共同富裕，而他所做的事情就第一个，资本的自由流通，这是一个；第二个，他主要在创新就能够获得回报。记住，创新就能获得回报，资本主义的自由流通。以现在的美国的状况，包含台湾状况，你会发现，完全符合资本主义。那什么样的人会保持这个均富呢？通常是共产主义、社会主义。那接着你再讲说这个美国梦是不是崩掉了？美国梦其实我听过一个美国人讲，他们当初什么叫美国梦，就是我在一个中等的阶层工作，好比说一个巴士的司机，我在福特公司做汽车的一个工人，我就是一个中等的这个阶层的工作，我能够养家，我能够
这个让小孩上学，我可以买汽车，我可以买房子，以及到最后我还能够退休。当时美国就是这样，只要你肯努力，你肯工作。但是现在呢，你会发现这两个级啊越差越大。现在美国梦大概要有2个条件：第一个，你要受过高等教育；第二个，你要选对行。你受了高等教育，选错行也没用。像现在我们都可以看到，像聂老师就是选对行了，搞这些经济的就还不错。电子也是这样子。然后他会有什么问题呢？第一个，底层的人民过久了他看不到希望，他觉得我奋斗一辈子是没有用的，因为我选错行了。第二个问题呢，就是说这种制度没有办法改变这个 K 型向上跟向下的趋势，那因此到最后就是富者恒富，穷者永远翻身不了。这个东西如果在一些落后一点的国家，最后就形成就是革命。所以我们说这个希望社会不要这样子走，像中国的社会不是属于一种纯粹的这个资本主义。未来整个的经济也好，民主的制度也好，大家会开始慢慢看到哪一个才会经历历史的这个磨练。好，所以我们也可以看到，从2025年开始，其实美国人民就可以感受很明显的就是斩杀线这个事情。那到底在今年会不会现象越来越严重？上志哥又怎么看？斩杀线这些词在2025年应该是最独特的。他原来是个网红，而且是中国大陆在美国的一个华人所以他当时说出来的，但没想到后来全世界所有的主流媒体，包括《纽约时报》都采用了。那么我想确实他描述了，原先他是一个在描述一个旁观者，讲到美国有一些特别的状况，但是呢，我们都知道任何的国家社会它都有贫穷的人。所以这个斩杀线其实不是针对贫穷的人，而是针对2025年出现的那些原本是中产阶级以上，甚至是科技公司有钱有房被裁员之后，瞬间从天堂跌落地狱，甚至变成无家可归。这是在去年其实是非常普遍。我们所以需要拉回来看，其实，在去年我们盘点，无论 Meta， 无论 Amazon 这些过去的公司，在2025年都基本上裁员是几万人。这些几万人 ，Amazon 有很多劳工，那像 Meta 它基本上是很多科技跟一些工程师，所以呢，这一波人过去想都没有想到，前几年的部分，特别疫情结束之后，这些人是香饽饽啊，薪水好的不得了。再加上去年最重要的就是 AI，AI 浪潮带来以美国为主的这些科技公司跟资本集中的公司大量的替换掉，把人家裁掉，所以这是去年斩杀线之后也受到瞩目的一个最大的关键。当我们要知道，所以斩杀线的部分就会凸显，于是中产阶级原先就是稳定上班的人，你看科技公司当然最好啊，不要忘了去年还有美国政府也大裁员啊，对，所以公家机关、科技公司，包括劳工的部分公司，可以说是全面的，可以说是人员都坠落。那于是，在这样的过程里头，大家就在思考，那这里头难道都没赚钱吗？后来发现，就如同刚刚前面讲 ，K 型的这个经济就有钱赚到快死掉。但是有钱赚到死掉这件事情也并不是个意外，我们必须得说，有钱人都有高盛、美林这些所有的投资公司帮他们打理，他们可不是自己操作啊，他们是请专业公司操作。而且大家不要忘了，其实大概从2004、05年开始，全世界就在用一个东西叫 FinTech， 就开始有电脑就开始操作，像比如说股市交易，1秒钟可以交易，从过去3、5次到后来10几次，到现在1秒钟交易30次啊。那这个地方最后发展成现在 AI 投资普遍都有。我们所知道的 DeepSeek， 原先的 DeepSeek 在中国大陆这家公司，它就是做 FinTech。后来他就会做得很好，然后于是有投资公司说：“你为什么不来做 AI？” 所以他才从 FinTech 转换到 AI。所以我要讲的部分，它不只是一个社会问题，它还是来自于全世界当中从科技。AI 为主的这个大的潮浪的动能，影响到全世界主要的包括科技业跟各个方面的产业，而这些产业基本上都为投资方、投资者、有钱人继续的赚钱跟服务。可是当大量的裁员使得他们这些人只好加入原先在贫穷线下的这些民众，而美国特别严重是美国的福利制度。基层当中不像中国或甚至欧洲的国家都有一个基层的支撑，他们破产时候是完全没有支撑的，医疗也没有支撑，所以我们看到原先作为美国梦，在过去经济各方面可以说非常富庶的情形之下，
一般中产阶级都可以过生活，有车有房，养小孩。那么多中国人或很多地方移民都大量的全世界到美国，就是要去成为中产阶级，在那儿的地方可以过得比他们自己的国家好。但没想到，在去年这样子的大翻转、大坠落，最后再这样一个就是川普的当中对于移民的这个部分的不友善，这就使得当中一些在中产阶级移民美国社会当中也同样可以说是妻离子散，包括要离开。所以这部分美国的巨大的混乱，你可以看，仿佛云端上的这些有钱人、科技公司依然还是赚得盆满钵满，但在云端以下就全面的坍塌了。好，谢谢尚志哥。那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地缘政治、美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脉动，全球观点尽在环球大